服装衫。你怎么不进去啊？他还好吗？情绪挺稳定的。那就好。你不进去看看他吗？不了，不打搅了。那你稍等一下，很快。这是阿成从树林带出来的，里面还有银行卡，让我转交给你。你为什么跟罗志伦分手？宝贝儿，我不喜欢照相。跟你说过多少次，水杯和餐碟不能直接放在桌子上，要拿着餐垫垫着。这桌子是我从意大利运回来的，水渍和温度都会让它变形。是谁？同学，拉黑。这么晚找你肯定有问题，马上拉黑。克里约，手机是我送你的，我想摔就摔了。这些也全是你送的，你他妈都摔了吗？不要，你非得买，咱们这不是在谈恋爱，罗志文不是在谈恋爱，完全是你在收买我，好不好？你不要是吧？都扔了。分手吧，跟他相处压力很大。你是他保险受益人，你也觉得我是为了他的保险？他自杀之前给你预定了十年的生日礼物，你到底想要说什么？你是不是想说他这么爱我，对我这么好，我还要跟他分手？是不是我太不知道珍惜了，是吗？罗志文，你终于来了。你还是担心我会跳下去的，你还是担心我的，对吗？志文，我跟你说过很多遍了，我跟你在一起压力非常大，真的非常大。我们就好好的结束，不可以吗？你会找到一个更适合你的女孩，真的。我求你了，能不能别这么逼我呀？除了你，我不会再爱任何一个人。我最后再问你一次，你是不是一定要分手？如果是，我现在就跳下去。觉得这是一种什么样的爱？胳膊上的伤好点了吗？如果我猜的没错，这三年里你最难受的时候就是每次收到罗志文礼物的时候。你一直随身携带那个娃娃，是你不断地提醒自己，罗志文的离开都是你的错。他那么爱你，那么在乎你，可你非得要分手，最后还让他自杀了。你就这么惩罚自己，无时无刻地惩罚自己。冯珊珊，我想问你一句，你这么做真的能减轻你内心的愧疚感吗？
要不是罗志文突然离开，你应该能成为一名医生，一名非常优秀的医生。你完全可以拿手中那把手术刀去救别人，而不是一次一次的伤害自己。每次伤害自己的时候，对于你来说真的是一种解脱吗？这样的自残行为对于你来说是一种扭曲，是病。行了，请你别再说了。如果11月3号那天我能接到他的电话，如果11月4号晚上我能早半分钟看到他，就半分钟。如果我能早一点能看到他在ins上的告别留言，一切都会不一样。开指纹都唔够咩？你仲放过佢？嗱，即刻同我嗱，以后都唔好俾我见到你啊！可一切都已经发生了。如果只是如果，什么都改变不了。就算你当时找到了他，就算他现在还活着，你还愿意跟他在一块吗？冯珊珊，我只想再问你一句，你觉得罗志文对你的感情是一种什么样的爱？你是说罗志文先生给我寄了快递？我不管你是想要诈骗还是要恶作剧，你说的罗志文先生已经去世了，我希望你别开这种玩笑。冯德三，你的快递。生日快乐。这些大眼娃娃都是专门为你做的，你是我的灵感源泉，没有你就没有他们。别说了，就算我不在了，他们也会一直陪着你。以后每一年你生日，我都会送你一个娃娃。你为什么不放过我？你都已经不在了，你为什么就不能放过我呀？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比我更爱你。专门为你做的，你是我的灵感源泉，没有你就没有他们。以后每一年你生日，我都会送你一个娃娃。就算我不在了，他们也会一直陪着你。
不管罗志文走了还是活着，他对你的好，对你的爱，都是绑架大于真心，难道不是吗？其实你什么都懂，只是不愿意承认罢了，因为你内心的善良无法说服自己去恨他，所以你拿着他送你的娃娃不断提醒自己他是爱你的。你越这么想就越愧疚，你宁愿这么下去也不愿意放手。其实罗志文也很了解你，选择在你家附近的树林自杀，把保险给你，给你送了十年的礼物，看上去爱得深沉，念念不忘，可实际上这就是一种更大的控制，他要控制你全部的生活，控制你所有的情感，他让你虐待自己，让你永远无法面对自己新的生活。我觉得你还是听同学说了，你想去打网球？对。放心吧，我打了很多年了，教你啊，没问题的。罗志文的东西该还给他了，他对你的审判应该结束了，你对你自己的审判也应该结束了，重新开始吧。感情应该是美好，而不是虐待。对不起啊，因为我，你一个月住了两次院。住院多好呀，一住院你就主动来看我。哎，你别生气，我是开玩笑的。认识你以后，我尝遍了十几个国家，
100多种泡面，得出一个结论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以后啊，不要再吃泡面了，也别再吃饭团、汉堡包、三明治了，不健康。阿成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来找我。我那天不应该把你一个人丢在森林里。珊珊，我等你很久了。我已经决定好了。走，跟我出去，不要再进来了。你放开我！跟你说过，这是我自己的事情，不用你管。啊！阿成！哎！阿成！阿成！你再等我一下，我下来救你。不要！别下来。这下边太深了，你要是下来了，我俩都出不去了。听我的，你去找人。我怎么办？你听我的，你去叫人，我等你。好，在这等我。好，我等你。我马上回来。不是你出去及时报警，我俩已经到另外一个世界了。珊珊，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吗？无论以后遇到什么事儿，多苦多难，你都不要想不开。我手机号码永远不会变，任何时候任何需要随时call我。还有一个问题，你有没有一点点喜欢过我？啊，我明白了，我懂了，我明白。阿成，嗯，谢谢你。你都说了好几遍了。
怎么了？没事，有点巧，估计喜欢吃这种零食的人很多。买的苹果不错啊，不是我买的，我从来都不吃苹果。哟，不错哦，阿成也有纨绔子弟，还会挑苹果啊。每次路过这幅画都给吓了半条命。阿成的妈妈到底什么路子的？家里摆这么古怪的画，难怪风水不好，可不得重新装修吗？还有这电鳗，应用怪可怜的，赶紧红刷了吧，煮给你吃。对了，他们家装修，你住哪儿啊？我申请宿舍吧。祝你成功。走，妈，要不要吃点素的？嗯，你旁边这个胖胖女孩是谁啊？我妈，阿姨这么年轻啊？那就是我姐。你还有姐姐？你说有就有哦。拜拜。薯片吗？会把你吃穷吗？放心吧，我不会暴饮暴食的。怕什么？就算我变回大肥猪，也不会嫁给你。不会连你都嫌弃我吧？只是想起以前一些事情，心情不太好。吉利，谢谢你一直以来陪在我身边。你一定要好好活着，不然扔下我一个，我会害怕。
他醒了？还没醒。你好像要找我兴师问罪。你已经三周没来看他了。有你在，我很放心。他需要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他现在应该什么人也不需要吧？你为什么跟他提离家？他跟你说的，他情况有好转吗？没有一点好转，他什么都没跟我说。只是这段时间，他嘴里时不时的念着离家。你到底跟他说什么了？因为你最近不出现了，也因为你现在兴趣在李家身上，这让波萨觉得自己不再被人需要了，尤其是你。所以你是觉得这是他这次割腕的原因？林可，你也是个成熟的临床医生，做出这么简单的判断，是不是太主观了一些？再说，他已经不是第一次伤害自己，上一次又是什么原因呢？你认为他真的有这么清晰的意识吗？林可，我再一次告诉你，你在贝弗身上浪费太多时间了。不，是您觉得波尔萨在浪费你的宝贵时间。李佳，我叫林和，是陈教授的博士生。啊，师哥你好，我叫李佳。我知道，你跟陈教授聊过，他为什么找你做他的血肉吗？他没说什么特别的原因，就说我像他年轻的时候。还有呢，林医生。跟我去病房吧，陈教授。我今天安排比较多，下周出诊的时候你再过来。好的。不好意思。在万圣节前几天，大家就开始准备了，满大街都是奇形怪状的。我叫他呀，大哥，是你跟他谈恋爱又不是你。我们俩没谈恋爱。行，没谈恋爱，只是调情。我们俩刚认识没几个月，而且这段时间我一直在赶读书笔记呢。几个月？现在的节奏，几天就开花结果了？你什么远古生物？大哥，你们是不是闹矛盾了？你比我大，你们是不是那个？哪个啊？哪个？不懂。算了，我换一个方式。这么多天没见他，你不想他吗？你想说什么呀？一日不见，如隔三秋。从恋爱心理学角度出发，超过三天不联系、不打电话、不思念，那就是没感情。可你们都暧昧成那样，不像没感情。明白了，你们都是被动型选手。看来啊，还是得我亲自出马，推波助澜。你等着吧。都这点了，叉叉应该到了呀。叉叉，走走走，接他去。干嘛去啊？跟我过去接。不是，还有什么好接的呀？赶紧，你别跟我说那些，你说什么呀？哎，小心！
刚跟你说话没听见吗？对不起。Respect， 厉害。哎，我说，刚才怎么感觉身上热乎乎的？听说你们学校万圣节很热闹。对呀，都来玩啊。可是没有人邀请我啊。我没打算参加。那算了，我也不想去。哎，兄弟，你是真不懂行情。什么呀？我真没打算参加。你没救了，莎莎。哎，我怎么了？哎。哎呦，这个好神奇啊！这个下面是不是有什么机关啊？哎 ，Bro， you are so amazing！ 哦 ，Bravo！ 哎 ，Man， what are you doing？ 别买啊！快跑！在上面走。阿成，你在哪儿呢？怎么不见了你？啊？你先别紧张，我马上过来啊。那个，我们一会儿在那路口汇合，我去找阿成了。现在过来。躲？还躲？到底怎么了？干嘛干嘛，别打了！借一借二百五，我没瞎。OK。哎，你怎么对我那么冷淡啊？谁让你撩别人裙子了？我已经给他赔礼道歉了，我还赔了他500块钱。他把我打成熊猫眼，太欺负人了吧？正好，万圣节不用化妆了。不是，不，哎，你为什么要欺负我？不是，哎，张珊珊呢？哎，叫你呢，我去买点药，等我一下。你拨打的电话暂时未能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The number you dial is still calling。红衣女鬼啊！红衣女鬼啊！冇嚟啊！红衣女鬼啊！红衣女鬼啊！红衣女鬼啊！鬼啊！红衣女鬼啊！李夏，你看见了吗？有鬼啊！看见什么了？要你了，鬼啊！
拨打的电话暂时没。这个张叉叉到底去哪儿了？又不接电话，玩什么神秘啊？怎么长一半跟那个厨子很像？你怎么了？我不小心扭的。怎么又伤了？之前脚还没好利索呢。啊，不进去啊。关系不一般。哎，我自己来吧，你去看小师弟。那个人为什么要打我？走走走，啊，乖，咱到后边去。问他。哎，你俩在用脑电波交流呢？谁跟我解释解释啊？行，那我来解释解释。李佳想问你，今晚为什么招呼都不打就走了？去哪儿了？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电话也不接？好，不说李佳了，说说我吧。我这样了，你也不关心一下？漠不关心，让人寒心。走。啊，咱白担心他了。你们先回去吧，回头再找你们。那张叉叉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突然之间变得那么冷漠，你注意到他跟那个厨子的眼神交流了吗？比你可是丰富多了。我觉得他们之间肯定有什么秘密是瞒着我们的。李佳，你要是个男人，必须拿出实际行动来。倒是说句话呀，你喜欢的女人要跟别人跑了，能不能别胡说八道了？我胡说八道？他跟那个厨子关系不一般，你也是看到的。不一般就不一般吧。要真有什么，我也只能祝福他们。回去收拾东西。啊？今晚我妈回家，你在我家留宿的资格取消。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呢？我现在告诉你也不晚呀。那我今晚上哪去啊？你问他呀，他是房屋中介。好好想一想，今天晚上你要住哪儿去？啊？
兄弟，别怪我无情无义。想要成功，首先学会创造机会，第二，学会把握机会。喂，李太，系啊，好快就会俾个正式合同你噶啦，1,800,000嘅。喂，有个客咧有兴趣。哇，而家个客即刻打嚟咯，即刻报个喜俾你啊，应该答你，拜拜。你怎么来了？那个阿成的妈妈突然回来了，我没地方住了。哦，我找房子这几天能不能住你这儿？不太方便吧？我可以付钱的。不是钱的问题。那是什么？这么大点地方也没有床啊。你上次不是买了张折叠床吗？那个床太小了，我只是中午偶尔拿来休息休息而已。这玻璃还透光了，你怎么睡？早上起来太晃眼了。我可以挂帘子的。但是这是店面，我还要开门做生意。你9点开门啊？我8:30就去学校。而且我走之前把这收拾得干干净净的，可以吗？你是不是觉得我打扰了你们？我有什么好打扰的？只不过这就怎么了？师母，师傅有请。哦，哎，那我哎。真的找到房子了，明天就搬。不知道会出什么事儿。师兄，师傅的情敌又来了。哎哎，李施主，有何贵干？我找查查。师母和师傅正在度情劫呢，此门也有结界，破不了啊。我这个榔头，自己拿就好。啊，不，请稍等。李施主，给，速速离去。我也不想他住这里，可是我怕他误会。不可以，不能告诉他。好了，明天就搬去湾仔。这么远，应该不会再出事了。西丽，谢谢你，这么多年，谢谢你。哎，你干嘛？这边钉子有点松了吧？你让一下。不是，让一下。你脚还没好，你先下来，你先下来。哎。你小心点儿，两个钉子还钉不了吗？走啊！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可以的。雇佣。
早点睡吧。师傅问你，什么是故友？师傅就是，我也说不清楚。别看了，你们家陈教授这几天不在，刚刚经过一个行政老师，我已经帮你问了，他去哪儿了？我哪知道呀，我又不是校长，什么事儿还得都跟我汇报呀。这几天呢，陈教授不在，你可以好好的、彻底的放松一下。比如，昨天晚上过得怎么样？不会什么事都没发生吧？我都把我妈搬出来了，我这么用心良苦，就是为了给你们吹波助澜。你怎么这样？是你把我赶出门的吧？还是发生了什么？你看，脸红了。脸红了就说明了一切，加油吧，桑尼。这个我还是不准备去了。你还真是凭实力单身啊！你去不去重要吗？重要的是人家张叉叉想要去。做朋友做到我这个份上，也算是仁至义尽了。下雨了，下雨了呀！嗨，哎，你来了，哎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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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李施主，你们搬这么东西，准备搬家啊？不是，是师傅帮师母搬家，师傅要和师母住在一起了。啊？哎，上车去。哎，李施主，哎，没事啊，下雨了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。来来来来，哎。师傅要和师母住在一起了。开灯啊你！我怕吵醒你啊。那你拉帘子干嘛？看你睡了没。说话前后矛盾，逻辑有问题。那是你没听懂。你是不是有什么话想跟我说的？没有话要跟我说吗？你有什么想跟我说的吗？我没什么好说的。那你走吧。我要睡。喂喂，你跟欣欣是不是同居了？谁说的？小师弟说的。小师弟，小师弟脑子有问题，他说的话你也信？哦，我知道了。阿晨跟我说，你整天闷声闷气的，就因为这件事而生气啊。你在吃醋？
要不是阿成跟我说，我都不知道你准备了万圣节的票。是不是不打算给我啦？藏哪儿啦？你的包呢？放哪儿啦？你给扔了。为什么扔了？我怕你没时间。你问我了吗？那我问你，你最近老是怪怪的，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我没事儿，就有个租户他有点事儿找我麻烦。不过今天我不已经搬家了吗？都解决了，都解决了。真没骗你，来，我们想一下 ，Halloween， 你要扮谁？不知道。我最喜欢就是《倩女幽魂》，要不你扮聂小倩吧？随便吧。啊？聂小倩不是个女的吗？是啊，就让你扮女的，我来扮燕赤霞，每天捉拿你。你就别为难我了，行不行？就故意为难你呢。回家，要是我做一件事会破坏你24岁生日的禁令的，你会怎么办？ Yes， 小心，我每天捉拿你。瞬间跌停板。
我却比以前更加快乐。闯关成功，门票拿来。
跑了。看见叉叉了吗？你俩没在一起吗？他不见了。喂，喂。没事吧？我还活着吗？打我！打我！用力！你晕倒在路边，大学生把你送回来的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我还活着，我还活着。你们没有碰见那玩意儿吗？那东西太可怕了，白骨爪，凉凉的，没有温度。他拽着我不放啊！还吸我的阳气，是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你是不是喝多看花眼呢？你，我一口酒都没喝呀。那玩意儿太可怕了，他不是人，他不。
我头像拽着往电线杆上撞撞撞。哎哎哎哎哎，哥们儿，这几啊？一。这个呢？三。我没傻，那玩意儿穿了一身红色的衣服，飘在空中，我看得清清楚楚的。红衣。嗯。全身发了，我得赶紧回家去了。哎，送我。怎么了？你去帮我看看，列车好像被什么东西封印住了，突然之间就打不着了，肯定有问题。什么呀？你快去帮我看。怎么回事啊？可能接触不良吧。这样吧，今天回去开慢点，明天去店里检查一下。你跟我回家吧。什么？陪我回家吧。我体恤，我那玩意儿还跟我一路的。叉叉还没回来，突然就不见了，也不知道他到底怎么了。要回去吧。他比我重要。他比我重要一百倍，我要是被吸死了，你千万不要后悔，躲开。慢点。你拨打的电话暂时未能接通，请稍后再拨。
The number you dial is not available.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我去给你买夜宵去了。刚刚不是看你还没回来吗？哎，快吃！来，吃。素芬什么意思？店里到底怎么了？刚刚有只小强，哇，香港小强都好带劲，还会飞。刚刚扑到我脸上了，吓死我了！怎么突然就走了？不是你要参加万圣节的 party 吗？刚开始就走了，连电话都不接。还是工作上的事儿，就上次那个事儿。哪个？那个。和西丽一起忙的那个。对。刚才我去找西丽了，她不在，连阿成都是大师兄送回来。现在连他两个徒弟都不见了，他们帮我去办事儿。好，办事儿。这么晚了，办什么事情？能不能别像审犯似的问个没完？太晚了，早点休息吧。张阿成，如果真出了什么事儿，告诉我，我一定能帮你。帮不了我。晚安。宵夜早凉了，放了很久，这明显只是个借口。他为什么要撒谎？是因为他当时根本不在店里吗？难道刚才剧院里清晰的铃铛声是他吗？剧院里收到他的信息，他是想要故意支走我吗？他在剧院里干什么呢？那个穿红丝绒的女人是谁呢？来，喝点水吧。好，唔该，辛苦了啊。你们俩要这工作不怕吗？冇计啦，几邪都好，都系要做。呢度出双工啊，又可以四点钟收工，去边度揾啊？那你知道那天受伤的工人在哪吗？吓傻咗啦，翻咗乡下。那他有说那个东西长什么样吗？点敢问啊？我只知道系只女鬼嚟。不是四点就停工了吗？他怎么还会在里面呢？唔太清楚，我嗰日咪瞓着咗啦。以前也闹过。就我听讲过呢度好污糟啊，闹过几次。依家剧院好邪噶，以前拆过两次，拆唔成，今次第三次啦。每隔几年拆一次，每次拆全埋啲唔好嘅嘢，都唔知今次拆唔拆得成。唉，都冇做十几年啦，都系唔拆，边个住得起啊？旁边这个剧院。还是赶快拆了吧，这么多年来都没消停过，闹来闹去的生意都没法子做了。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最早传说是个公的，戴着帽子，还会着火了。
Hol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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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oly。连第一次拆迁的时候又跑出来一个猛的，天生红衣飘来飘去的，好吓人的。2009年。是啊，这么早就出现了。那个看电影的男的吓得心脏病当场发作死了。后来啊，家里面的人来闹也没有查出什么呀，后来找人来做法，说剧院的大门正对着鬼门关。这些传闻什么时候开始的？回归之前。这么具体？在这之前，剧院发生了一场大火，烧的是挺严重的，反正这附近的街坊都是知道的。不过后来也修整过，但从此以后就出现了不好的传闻，断断续续大概扛了10年，但生意实在是太差了，2007年年底关门大吉。总结一下，先是大火，然后有了传闻，第一次拆迁的时候出现了穿红衣的东西，现在那个东西再一次出现了，所以呢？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还真要去查呀？清醒一点吧，万圣节都已经过了，你不再是什么燕赤霞了。这世界没有鬼。那玩意儿是红色的，我亲眼看见的。我不是你大哥，你比我大。你别在这跟我咬文嚼字的。那我问你，那个东西是什么？你如果那是人，嚯！如果现在出现的红衣女人跟2009年是同一个人的话，应该不会是张叉叉。2009年，她才14岁。这么设定的话，昨晚剧院里应该有两个人，一个在影厅，就是那个红衣女人，一个在放映室看到了我。不对，至少还需要第三个人，第三个掐断了电源。我跟大家说，这家店的面特别好吃，看店员小哥哥还特别的帅。这已经是第7碗了，今天要挑战第15碗。哎，师傅不在，师母也不在，师傅和师母日琴瑟和鸣，好事将近。哎，你知道路口那家剧院吗？有传闻的那个？对啊，你知道吗？有姥姥。什么姥姥？会吃人的姥姥啊。谁啊？就是，哎呀，还能是谁啊？就是《倩女幽魂》里头那个吃人的姥姥。他最喜欢看《倩女幽魂》，刘兆明老师演的淑金姥姥演的最好。哎，行行行，你快去招呼客人去。哦，对了，昨天晚上谢谢你把阿成送回来。哎，没事。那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在大街上干什么呀？我看下伙计去。哎，哎，除了阿成之外，你还看到其他人了吗？阿成说到晕倒之前，还看到一个红色衣服的女人，你知不知道？是姥姥，是姥姥，是姥姥。
你真的很喜欢看《倩女幽魂》啊？最喜欢看电影了，我看了可多电影了。张莎莎说她也很喜欢《倩女幽魂》啊。师母是聂小倩，师父是宁采臣，姥姥就是……哎，这胡八道什么你？你们两个鬼鬼祟祟去剧院干什么呢？张莎莎出事那天，剧院工人也出了事儿。从那天开始，他就非常古怪，神出鬼没的，从来没有句实话。说吧，莎莎跟西丽到底怎么了？李施主，那天晚上我在街上，除了看见你朋友以外，别人谁都没看见。再说师父和师娘的事，我们一做徒弟的无可奉告。放。你在里面，
我想单独和你聊聊，就我们俩。师傅，叉叉在哪？他总说和你在忙工作上的一些事情，你们忙的就是路口那家剧院吧？你知道我在剧院里面看见什么了吗？里面就是你们一直想隐藏的东西。说吧。你们以为故意装神弄鬼就能阻止剧院被拆掉吗？剧院每次要拆就会有不好的传闻，可算起来张大山还小，应该什么都不知道，这唯一的可能就是你。我不知道你到底是谁，跟张莎莎有什么关系，我只知道她很重视你，她在我们面前只为开玩笑装轻松，只有跟你在一块的时候才会流眼泪。你天天以渡劫的名义去追求她，你是真的喜欢她吗？还是你在利用她，利用她掩盖你的秘密？你还算是个男人吗？你剧院早晚都会被拆，谁也拦不住。就算你装神弄鬼，又拖得了多久呢？西烈，你欠下那条人命迟早都会被曝光的。墙上这具尸体至少也有十年了吧，你还需要解释吗？还是我直接报警？这啥呢？查查跟这具尸体有关系吗？跟李佳都被警察给带走了，啊！莎莎，我上课去了，有什么事儿你们好好沟通一下。你怎么一个人回来？西丽呢？对不起我，你该道歉的人是西烈。西烈以前家在西贡，根本不在这里。什么剧院白骨，他根本不知道。他一个不能说话的人，能做什么坏事？你还怀疑他杀了人？你不觉得自己很可笑吗？如果跟他没关系，那他剧院里面干什么呢？你又在剧院里面干什么呢？那天晚上你发信息把我支走，是怕我发现什么吗？张莎莎，你到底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不要再问了，我只是担心你。只是担心你？担心就一定要查清楚，一定要问清楚吗？你担心就要把别人办的机会让别人无处可藏吗？不要再查，不要再担心了。犀利的事，我不希望别人插手太多。我真的想帮你。用不着。你知不知道，你的好心有时候让人压力很大。其实我们才认识两个月。我没那么了解你，
你也没有必要了解我。坐吧。吃药了吗？警察局那边解释清楚了吗？那个白骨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一下搞这么多麻烦啊？我觉得我可能伤害他了。其实李家这种人很难得了，在我们这个社会，每个人都各顾各的，很少有人还像他这样对别人一腔热血。上一次阿成在森林里迷路了，我们在一个山沟里听到他的声音，那个山沟好深，什么都看不清，可是李家想都没想直接跳下去了。虽然我成日劝他，成日窒他，但系人哋堂堂一个高材生，第时仲要出国留学噶嘛？我知道我哋冇可能噶，咁但系我唔甘心啊嘛！跟住咗咁耐，我有啲唔舍得咯。我跟他认识了两个月吧，可是我觉得这两个月比你什么时候都有趣。以前我只会赚钱养家，除了你我根本没有其他朋友。以前我觉得就这样了，应该习惯了，我觉得自己够坚强了，也不知道为什么自己老想哭。五年了吧，我五年没哭了。欲求真相，虚沉其重，一念因果，不按回头。朋友们，你们看，他们这家店关门了，
你们所期待的挑战20碗牛腩面要延期举行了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你知道他们去哪儿了吗？你说这位大师到底想说什么呀？字面上的意思是想告诉你，让我先想清楚后果了再去调查。那你查来查去到底想查什么呢？我是担心查查跟西里和剧院的白骨有什么关系。现在呢？现在我告诉你，后果很严重，叉叉快跟你 say 拜拜了。跟你说什么了？还用得着说什么吗？你打电话他都不接。也是巧了，谁都没发现，哎，就你发现了一堆白骨。哼，你说那堆白骨是谁？是发生了什么意外，还是被谁杀了？如果跟他们都没什么关系，那查查跟西里在剧院里面鬼鬼祟祟的干什么呢？这什么剧院，太神秘了吧。李佳，你确定要继续查吗？知己知彼，你不了解查查是一个什么样的姑娘，你以后怎么跟她相处？我说的没错吧？我找了几本1997年的八卦杂志，你去那边找一下1997年的其他资料吧。我靠！1997年那场大火烧死的三个人都是剧院的股东，一个叫林有凡，一个叫郭俊，还有一个叫邓大远。林有凡是电影导演，郭俊是制片人，邓大远是投资人。警察怀疑有人故意纵火，但查了很久都没有找到凶手。三具尸体当场就被发现了，那你发现的那具白骨是谁啊？哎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去找人打听打听，获取一下绝密内幕。本来林有凡、郭俊、邓大远三个人曾经十几年前都是好朋友，后来因为电影投资失败，三个人的关系变得很差。这个就是1994年他们拍的最后一部电影《云间逆战》，投了很多钱，后来女主角疯了，男主角跑路了，电影也就黄了。疯了？对啊，女主角疯了。长得最帅的应该就是女主角。这是女主角吗？这个女主角叫张允，长得还挺漂亮的。1971年出生，祖籍上海，电影演员。走啊！那个穿红衣服的女的，就是她。哎，喂云爷，鼠胆龙威，红翻佢，把边星君都要开我哋香港1995年嘅电影。我细细个就已经嚟咗香港啦，细个就已经喺嗰啲影厅啊、剧院啊，仲有嗰啲露天电影咁样，一心就谂住咧做一个拍电影嘅。结果搞嚟搞去，最终咪做个场记咯。本来1995年就已经要上映，但系拍到一半停咗，都算系我最后一部嘅电影。为什么停拍了？你知唔知道
1993年嘅《侏罗纪》喺香港几多票房？6000万。1997年嘅《泰坦尼克》1亿。不过咧，我哋香港去到90年代尾咧，电影冇得做啦，好多人都转行，但系有啲咧就吓个心都系唔死啊。结果就系想赌一赌，呢部片投资唔少嘅，但系最后就系衰咗一个女演员身上。听说这个女演员后来疯了，是不是？系啊，真系可惜啊！张韵啊，嗰个时候啊，系啊，导演啊喺上海带过嚟香港嘅，好靓啊！个个男人咧睇到都心痒痒。听人讲咧，佢同导演啊瞓过，佢老婆咪日日嚟片场搞事咯。话你听，佢老婆唔系人品品嘅，佢一嘢就按啊张韵喺个地度，一巴一巴咁样打落去。全部人都听到，就算几有钱都冇用啦，最后都系拍唔成。我最后连钱都收唔翻啊！咩电影梦啊，搞嚟搞去，咪梦一场。导演跟张韵好了，导演他老婆天天打人。电影拍不下去了，演员也就疯了。哎，这事有点太简单了。为什么在剧院装？如果张韵真的跟导演有一腿，导演林有凡被烧死，张韵不忘旧情，经常去剧院也很正常吧？电影1994年停拍的，林有凡1997年死的，红衣女鬼第一次出现是在1909年，中间隔了12年，逻辑上说不通啊。那天碰见张韵，她好像在找什么人，叫普生，对，她还叫我普生。什么关联信息？这个林有凡长得也太丑了吧，把我认成他简直一个天上一个地下，把我认成他太侮辱我了。简直就是一场灾难。我去找了张韵在演艺班的同学，他们说了张韵不是导演的小三儿啊。张韵那么清高，怎么可能当了那烂龅牙的小三？哎，我记得他那个老婆稀奇可怪了，得罪了大佬，被人教训，还打得住进了医院呢。之后就她就怀孕了。哦，是那个女摄影师吧？那个摄影师是叫普生吗？他的名字好像叫光哥，不叫普生。光哥又是谁？林有凡、普生、光哥，到底哪个版本才是事实啊？怎么大家记忆都这么混乱？不是混乱，而是每个人对事情的看法都不一样。可他们说的话都自相矛盾，我们该相信哪个版本？可能只有张韵本人的记忆才最接近事实。哎，最后还是得找张韵喽。明白了。这几个人之间到底有什么联系呢？跟叉叉有关的故事越来越复杂，我开始有点害怕。如果最后的真相真的伤害到了叉叉，我该怎么面对他呢？李佳，我跟你说啊，林家可是明星，只有半个小时，抓紧了，先走了。阿成，给你。干嘛呀？昨晚喝那么多酒，胃黏膜肯定受刺激了，喝点牛奶有好处。这么关心我呀？
说真的，要不是我家大业大人脉广，上哪儿去跟你找这样的关系啊？李佳，你这次要是查清楚了，想怎么报答我呀？怎么报答？以身相许。啊？以身相许。我？你想啥呢？不是许给我了，许给我们家叉叉。我要是不是看你们现在形同陌路，我才懒得管你们呢。对了。你跟张韵是什么关系呀？萍水相逢吧。为什么打听他？我有个很好的朋友，可能和他有点关系。我也查了几年前的新闻，您是唯一一个去看望过他的人。原本我们关系是不错，可是他疯疯癫癫的，根本认不出我来。几年前我还带了些钱去看他，结果被他赶了出来。就这件事情还被狗仔拍到了呢，真是人红是非多，还编了一大堆八卦。那您知道他现在在哪儿吗？不知道啊，后来就再也没有联系过了。怎么突然就疯了呢？是不是遭遇什么刺激了？本来以为他要大火了，结果戏拍了一半停了，他怀了孕又被男人抛弃。哎，你说这件事情放在谁身上不会被刺激啊？不过他女儿倒是蛮懂事，蛮正常的。你见过张韵的孩子？那时候大概也就十三四岁，圆碌碌的，五官不像张韵，但是笑起来很可爱，有一颗虎牙。半个医生了，帮不了我。你担心就要把别人办了机会，让别人无处可藏吗？滴水。小张啊，吴家棠啊，我减肥。吴家棠，教太夫人度。给你点份新的吧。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重新点份新的好吗？别捡了。化妆啊，可唔可以唔影相啊？你都知道的。
靓仔边个嚟噶？女朋友啊？都几靓仔喎。唔系啊，我唔识佢噶。你不要再跟着我了。嗰啲多啲颜色嗰啲俾我啊！上次同你买嗰啲咧。哦 ，OK。仲有唇彩啊，唇笔啊嗰啲咧。哎呀，呢度，唇膏唇膏，多啲颜色拣好啊。呢个啦。哎，好似有颈巾啊，点解得颈巾啊？你整住先，你整住先。仲有好多蓝蓝地粉红色嗰啲咧。你化住先啦。你要谈什么？你不是什么都知道了吗？你还想干嘛？说话呀！不是说要谈谈吗？我没想到。没想到什么？没想到我妈是个疯子，是吧？对，刚刚那个疯女人不是别人，就是我妈，她叫我小张，她以为我是她助理，她让我叫她张小姐，因为她根本不认识我这个女儿。从我有记忆开始，她就没有正常过。我五岁开始经常去垃圾站捡她，八岁的时候第一次陪他进警察局，十岁他把家烧了，是我一个人拖着他从火堆里爬出来。十三岁的时候他自己一个人跑去码头，跳进了海里面。那个时候我只有十三岁，救他的时候被他压进水里，我以为自己快死了，好想放弃，两眼一闭，拉着他一起沉下去。楚莎，你能不能？显然知道了吧？这就是我全部真实的生活。我只是想藏起来，不让任何人知道。可你为什么非得调查清楚呢？我说你不了解我，也没有必要了解我，你为什么不听呢？我是中介小天后，香港小哪吒。是我没有了解清楚真情。你怎么来了？外面下雨了吗？你等会儿，我给你找件衣服去。
来，赶紧换上。是你买的，挂在我家门口。我给阿姨买的，这奶上没加糖，烧鹅饭也是阿姨喜欢吃的。你觉得我不给她饭吃？当然不是。觉得我买不起？你觉得我养不活她？那你干嘛多此一举呢？我不是让你走吗？你走就好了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对不起。再说了三次了，我就怕你这样，觉得我很惨，觉得我很可怜，觉得我需要人照顾。我不想这样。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？李佳，我已经二十几岁了，我不再是那个十三岁的小姑娘了。我拥有一个什么样的人生，早就接受了。对于我来讲，最苦的日子，最难熬的生活，早就过去了。我早就不一样了。我觉得现在挺好的，我家里欠的钱早就还完了，中间店生意也不错，西丽他们也很照顾我，还有你和阿成。遇见你们，我很开心。难道这样还不够吗？Thank you.
阿成，重磅消息！我给你发的地址，张韵家的地址，你去了吗？阿成，千万别去！你知道吗？那个女星，那个疯了的张韵，是张叉叉他妈。叉叉叉，你，叉叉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，叉叉，我先回家了。叉叉。是不是说错什么了？你说呢？我是他，你，那我该怎么办？我现在给他道歉去。你回来，让他一个人冷静一下吧。明天去，明天我跟你一块儿去。早知道是这样，我真不应该帮你。你说谁愿意让别人知道自己的妈是个疯子？都是你的错，嗯。你要是因为这个事儿嫌弃叉叉，我惹不了你。我可能更觉得我跟他是一路人。啥？我们俩很像。是这家吗？应该是。你又不是来相亲的，你紧张什么的？这你就不懂了，道歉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情。就三个字，有什么不容易的？赶紧的。正因为这三个字，所以形式很重要，不然会显得很轻浮。首先你得做很自然的铺垫，然后循序渐进的，在你情绪最饱满的时候，对不起。没事没事没事。之前西丽帮你搬家，就是搬到这儿。啊，我怕他老是跑去剧院那边去吓人，而且最近他精神也不是很好。就想着搬得远一点，住得好一点。没想到搬到湾仔这么远了，他还是跑过去。哦，就是万圣节那天。哎，那阿姨为什么老去剧院啊？她喜欢看电影。以前剧院还没关的时候，光树，也就是西丽他爸，总是半夜给他放专场。后来剧院关了，他偶尔还是会跑过去，可能时间长了就成了习惯了吧。所以每回听说剧院要拆，他反应都特别大。可能因为里面有他和光树的记忆，他放不下吧。光叔以前是不是摄影师啊？你怎么知道？他是西丽的父亲。啊？那西丽是你哥？他是我哥，但不是亲哥。你们脑电波在交流什么？以前一直是光叔照顾我和我妈，后来光叔去世了，换成西丽照顾我们。
我不是光叔的孩子，我姓张，跟我妈姓。我没有爸爸，也不知道我爸是谁。缘分啊，哈哈，你们没觉得我们三位很有缘分吗？同是天涯沦落人，你叉叉香港小哪吒，中介小天后，出身还如此的传奇。我石晨为爱走天涯，虽然差点搭上一条小命。他李佳，他我发现我好像不是太了解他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他还不好概括吗？他就是我们里面最招人烦的那个啊，又善良又高尚又正义。这是我 QQ 空间签名。 QQ 空间是什么？那我们先走吧。咬死你，咬死你。啊，没事，其实他又见鬼了。去过一次，吓得差点从楼梯上滚下来了，后来就不肯去医院，每一次去医院就发疯，有一次把自己的头撞地上，满脸是血，光叔就说不让他再去了，说太可怜了。师傅，这是我们头一回跟您回老家，师爷的遗物都在哪儿放着呢？只剩一个箱子，胡说八道什么意思？师傅说了，万物由道而生，再返回于道。我死的时候什么都不许留。去，师傅，我把这箱子给您拿出去。大师兄，大师兄，师傅让我们两个去海边玩，走，买螃蟹去了。是师傅，我们有钱。我有钱，师傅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
500的呀。谢谢师傅，带着香蕉买螃蟹了。谢谢师傅，带着都走了。听到没小希，我的儿子，我知道我们之间有很多隔阂，因为你成长的时候我很少陪在你身边。你曾经问我离开家是不是因为喜欢张韵阿姨，我当时没有回答，不是因为你那个时候还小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清楚，而是因为我自己也说不清楚。他叫张俊奇，是个演员，我是摄影，因为一样的野心，我们成了最好的朋友。那是我第一次看见他，春天一般的明媚，我一辈子都忘不了。和张韵相爱了，可公司不允许公开恋情，他们的地下情也只有我一人知道。也因为如此，张韵在片场被导演揩油，总是敢怒不敢言。张俊奇也是劝他忍耐，等戏拍完一切都会好了。每一个人从上海来到香港，你得在这站稳脚跟。你听我的，把这部电影拍完，这是你最好的机会。直到发生了那件难以想象的事情。我要杀了他！就是，你杀了他！别打救兵，是个冷静，我们可以报警，我们可以报警啊！报警！就算害人的及畜生全抓起来，调查、取证、官司全都公开。那些狗仔会怎么写的？别人会怎么议论他？你还让他怎么接受？啊？23岁。张韵被那几个畜生糟蹋的时候才23岁，她是那么好的一个女孩，带着最大的梦想到了香港，可一夜之间全都破碎不堪。我带张韵走，彻底离开这儿。我走之前，这儿的事我必须处理干净。
那天晚上张俊奇到底有没有来过剧院，也不知道那些血迹是谁的。反正那天晚上之后他就不见了，剩下可怜的张玉彻底没了消息。后来又传言说他卷款逃去了东南亚，还传说他的粉丝在泰国旅游见到了他，可张韵说什么都不信，老是去码头等着。他的精神状态已经开始不正常了，总是把张俊奇叫成普生，说他的普生一定会回来接他。普生让我来这儿等他，可是他没有来，他是不是不要我了？也只有在看电影的时候他的情绪才能够平稳一下，后来他的精神状态越来越糟糕，白天出现总是会吓到客人，更可怕的是狗仔，我不想让他凭空受到更多的刺激，只有辞了工作，当了电影院的放映员，至少在这个剧院晚上没人的时候，我可以让他安安静静地看场电影。现在还说这些破事干什么？钟大人，过去我们现在没办法回头，我们三个人把人都杀了还怎么收手？他的威胁我们。我一直等着张俊奇回来，想听他一个解释，为什么没去码头，为什么抛下张云一个人走了，可我没敢想，早在那个晚上他已经被林有凡、郭俊、邓大远这三个畜生给杀了。我还一度记恨他扔下张韵不管，我这算什么朋友啊，我脑子完全出血，感觉整个人都要炸了，想都没想就从车里拿了汽油擦亮了火柴，等我冷静下来一切都有了。警察很快就怀疑到了我，可现场基本都烧没了，他们没有直接证据，只能不断地找我问询，好几次我差点就坦白了，可以想到我答应过张俊奇帮他照顾好张韵，我还是什么都不能说。最后你妈妈违心地帮我做了不在场证明，她的条件里要不离婚，要不离张韵远点，看着可怜的张韵，想着去死的张俊奇，我只能选择对不起你妈妈，对不起你。之后剧院也转让了好几次，纵火案也慢慢变成了悬案，可我心里一天也没踏实过，我总是梦见那场大火，梦见张俊奇，梦见那几个该死的畜生。西西啊，等你长大了有一天看到这些日记你会明白的，当时离开你们不是因为我喜欢张韵阿姨，是因为你父亲是个杀人犯。哎，休息一下吧。哎，怎么样？你最近那些刺激性的画面还有出现吗？没有。那你怎么判断自己现在的情况？我觉得我现在的情况还挺稳定的，只是我最近碰到一个病例，我有个朋友的母亲早年受到非常大的刺激，已经精神失常20多年了，您觉得还有治疗的可能吗？如果方便的话把病人带过来给我看看，如果情况好的话还有可能有奇迹出现。就是说还是有希望的。他是你很近的朋友吗？我一个很好的朋友。我记得在你的研究生申请报告里面提到，因为家庭特殊，你从小到大没什么朋友，也不会去结交什么朋友，我没记错吧？可你现在挺会结交朋友啊。我之前真的没有什么朋友的。你不用解释了，看来我对你还是不够了解。陈教授，陈教授，按理说你自己的生活方式无权过问，但做人最起码有基本的诚实吧。我没有说谎。
我之前真的没有什么朋友，只是我现在觉得，如果有朋友能够一起分担，不也是件挺好的事情吗？你这种情况让别人去分担，你觉得对你那个朋友公平吗？怎么回事啊？叫你也不答应，出什么事了？魂不守舍的。没事。哦，张珊珊他妈又出事故了。我要找涛生啊！涛生啊，涛生一早死咗啦。佢冇死，佢马头神功啊！等你个头啊！喺梦入边等你嘅普生啊！到底怎么了？超市刚好碰见有个模特走秀，好死不活的，有个模特打扮成猫王。阿姨很喜欢猫王吗？嗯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万圣节那天我打扮成猫王，所以他找到了我。那天真不好意思，吓到你了。没事。那普生是？Elvis Presley， 普雷斯利。什么？猫王就是他的普生。那阿姨怎么会对猫王情有独钟呢？她说猫王是我爸，曾经在半山的西餐厅跟他求过婚。猫王跟你妈求过婚啊？你觉得呢？猫王1977年去世的，我妈1971年才出生。你说这婚怎么求啊？在想什么呢？叉叉，你妈妈以前的遭遇，你没有想过去了解吗？早查过了。有人说他被人包养了，在片场被原配打，电影停拍还被封杀，也有人说他得罪了人，被群殴，差点毁容，进了医院，还有人说他私生活很混乱，所以我到底是谁的孩子，连他自己都不知道。都是一些乱七八糟的说法。所以对你来说，不知道也许更好。可能吧。不过，如果可以，我还是想知道，哪怕是最坏的结果。毕竟她是我妈，不是吗？其实我之前咨询过医生，如果能知道你妈妈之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或许还有治疗的可能。真的吗？必须得找到刺激源。早认识你就好了。早认识你，早点放了治疗，我就不用活得这么苦了。
是大师兄告诉我的，你在这里。为什么给我留那张纸条呢？不然我也不会来找你。其实我想了一下，你父亲小耀光应该是最了解张韵的那个人。不管以前什么遭遇，张叉叉应该都有权利知道。怎么一个人回来？西丽呢？阿姨又去码头找浦生了。这里面有很多关于你妈妈的故事，我觉得应该要让你知道。你最好有点心理准备，真相往往比你想象的要残酷得多。后来张韵生了一个女儿，张韵的女儿很可爱，也很懂事。她经常问我爸爸是谁，真的无法回答他。他的爸爸可能是那三个畜生中的一个，已经被我烧死在剧院里。原来他真的是在等人。二十多年，他什么人也不认识，从来没有忘记过他。原来我也不是没有爸爸，我只是强奸犯的女人。你还想带阿姨去治疗吗？她会恢复记忆吗？如果大脑没有器质性病变的话，我看那她会想起以前那些经历吗？她也会想起
不是强奸犯的女儿是吗？他会想起来你是他的女儿。治疗吧，我觉得现在这样挺好的，我怕他知道事实不知道要怎么接受，而且认不认识我又能怎么样呢？是叫小张还是女儿只不过是一个称呼，他无论如何那墙里的白骨是谁？会不会有可能就是张俊奇？我想请你们俩帮我办几件事情。阿成，你有没有可能帮我找到当年云间逆战影像资料？就算停拍了，也应该有一些当年保存下来的素材。我试试吧。好，越快越好。嗯。我把日记本给查查了，对他刺激很大，但现在好多了，你尽管放心。这个是张叉叉的组织样本，所以我希望你能帮我一下，看看能找到张俊奇的家人，这样才能做 DNA 对比。阿成，谢谢你啊，帮我找到素材。现在知道了吧？没有什么是我办不到的。我现在算是知道了，没有什么你爸办不到。有区别吗？我爸就是我的。哎，来了。小张，我个妆有没有化？
韵梅。放心吧，这里已经停工了，也通过了申请，可以进去了。你没有发现叉叉看你的眼神比以前丰富多了？妈，今天看什么？一会儿就知道这个小窗对观众来说非常神秘，但是对我们来说，这就是我们的全世界。西西，西西，谢谢你，儿子，谢谢你这么多年帮爸爸把他们母女照顾得这么好。我知道你一开始还挺不情愿的，你记恨查查，记恨他把我对你的关心夺走了。但你现在应该知道了，查查其实是一个很好的女孩子。爸爸其实一直想对你说一句对不起，就是一直没找到机会。你能原谅爸爸吗？原谅爸爸的自私，原谅我把我自己的遗憾强加给了你，原谅爸爸没能陪着你一起长大，原谅我好。
就是不愿意了。没关系的，儿子，你还能记得爸爸，我就已经很知足了。通过 DNA 鉴定，警察第一时间确定了张俊奇的身份，跟踪了24年，一直苦于找不到真人的案子终于有了结果。其实无论早晚，正义一定会到来。就算这一次不是我意外撞到隔层里发现了白骨，我相信警察也会很快找到失踪多年的张俊奇。我嘴歪是遗传了你的吧。说真的，你怎么确定张俊奇是他爸？我其实也不确定，我只是想试一试。过去24年，张俊奇的父母一直到处打听儿子的下落，哪怕只是一张模糊的照片，哪怕只是一条随意发布的帖子，他们也会第一时间飞过去求证。一次次的希望带来的是一次次的落空。渐渐的，除了警察在继续查案，没人再记得张俊奇，也没人再关心张俊奇到底去哪儿了，消息越来越少。只有他们还一直在等着，等着儿子回来。可他们万万没有想到，张俊奇其实哪都没去，一直都在这里，在他出生的城市里，在一个废弃的剧场里静静地躺着，静静地被人遗忘。这个结果他们能接受吗？唉，真是戏剧性转折啊。找到了爸爸，还找到了奶奶，重点是我们家神志不清的张小姐居然跟她的伯伯一见如故。你奶奶和母亲的体检结果怎么样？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我奶奶有点骨质疏松。那就好。我是不是还没跟你说谢谢呢？不用了。谢谢。张小姐要叫她助理了。点啊，张小姐，有咩帮到你啊？陈教授，今天你又出诊啊？嗯，我陪我朋友家人过来做体检。就是那个女孩，她的母亲受了刺激，精神失常。嗯，和他们家一起，你有什么感受？我想起了我母亲和我自己。可当我慢慢了解他们，知道他们故事之后，我又发觉他们跟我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？一家团圆，他们等到了这一天，而我母亲已经离开了，哥哥也还在医院，我等不来这一天。李夏，我很欣慰看到你又能重新保持理性。你有什么问题随时找我们。像我这样的情况让别人分担，这对别人公平吗？陈教授的这句话总是在我耳边。
挥之不去。